今日嘅 ET 個股推介係美團3690。經濟日報投資熱話早揀選原因係恆指尋日回升1008點，升幅5.9%，單日升幅係3月17日以嚟最高。港股出現技術反彈，短線目標睇19000關。策略上，港股進取投資者短期可以搏反彈。三類股份可以留意，包括股價超殘股啦、憧憬業績見底股同埋盈利能見度高嘅股份。其中，憧憬業績見底可以揀美團。美團業務復甦，疊加暑假、中秋等的旅遊出行需求釋放，可以作為博反彈之選。摩根士丹利預期美團第三季核心本地商業業務收入按年增加2.5%，去到464億人民幣，其中餐飲外賣業務收入增長17%，去到335億人民幣。到店酒店及旅遊增加14%，新業務增速最快，第三季收入預料增加39%，去到162億人民幣。走势方面，美团形态正系挑战下降轨，建议170元以下吸纳博反弹。短线目标睇8月份嘅高位193.6，失守160元就止蚀。主要大行给予美团嘅目标价介乎207元去到328元，潜在升幅即系介乎18%去到8%嘅。